原住民称汉人叫做白浪，为什么叫白浪？白浪哦，对，白浪对，哎，好，那印第安的酋长就说，哎，白人怎么可以买卖大地呢？哦，大地是我们的姐妹，是我们的兄弟，怎么可以买卖呢？哦，但是语言是这样，这还很长的哈。这个西洋酋长的那个哲学性的，他们认为很平常的思考模式，在白人看起来是不可思议的。后来呢，这段话在150年之后呢，美国人终于有了新的体悟，哦，原来是一段真正的关于我们现在所谓的环保的这样绿色的一个哲思哦。好，那你看台湾也有一个麻豆酋长，可是你们都不认识麻豆酋长，哦。你看文旦也是以他为命名，麻豆文旦，哦，是都没有人了解他的历史。那我很幸运的，我就是在念圣经系的过程，亲自去旅行田野调查，逐渐的接触到台湾的 diversity 听过吗 ？diversity，diversity，diversity 哈，奇异度，生态奇异度，好，那我拉回来到哪里去了？台东县有6个原住民族，再拉回来哪里？对，大兴瀑布的那个，我现在越来越老了，有点痴呆症了啊。那个大兴瀑布的模型就是这样的，那个催眠，就是那个矮黑人善用的那个心灵的一种力量哦。那一般人不太理解哦。可是我读过一本书，叫那个《旷野的声音》，一个玛丽摩根女士写的哈，她写澳洲的原住民哈，他们很厉害，他们一群人出去沙漠中打猎哈。澳洲也只有一种原住民哈，澳洲只有一种原住民叫 Aboriginal， 他们最有名的艺术就是点画哈，用一点点画哈。好，那他们一群人到了沙漠中去旅行，去打猎。那没有水的时候，他们会先拍一个吃后去找水，然后他们其他人先不要动，因为如果你们都缺水，每个人都动的话，可能很容易耗水，所以他们就先不动。那个吃后是比较身强体壮的，他去找水，然后等到他在沙漠中找到水的时候，心很缺水的时候，他不用打手机回家，那个一群人在等待那个吃后的，他们就知道说这个吃后找到水，而且方向在哪里？那时候没有手机呢，奇怪了。那个玛丽摩根这个作者的做《旷野声音》写《旷野的声音》这本书的作者，他跟他们一起去打猎，结果那吃后就传回来了 message， 手机简讯那个一奇怪，他们一群人就知道东南东去找到吃后，就找到水。后来他们就说，原始人因为作者把我们现代人，就是你跟我们这些人称作变种人，你们听得懂意思吗？你们都是变种人尤其是戴眼镜的，每天打网咖的、上网咖那些都是变种人你们都变成电子游戏，你知道吗？弄到变种了你们耳不聪目不明，听得懂吗？所以作者把那个原住民称作是自然人，是很健康的我们这些现代人都是变种人，因为我们出门都要坐公车，我们都要走，我们上楼都要坐电梯，吹冷气，然后戴眼镜，眼镜摘下来都看不见了看电视看整天的就是变种人。好，那他们心灵的力量还维持着，直觉的，因为他看到有手机怎样？对，那个是我们自然的本能，他们还有，我们没有，你们已经被现代的科技给，我们需要都靠手机了，我们哪需要脑中的手机没有嘛好，所以澳洲原住民还有这个力量。然后我们在史籍里面发现，那些矮黑人，原始的矮黑人，他们可以给你催眠，他们心灵力量很强，就是他们还有这种心灵的力量。所以囡仔例如国中生被矮黑人遇到，我一个眼睛盯到你，就被我控制，听得懂吗？那你就跟我走，所以我们闽南人就把模型还有客家人叫某神，
就把它叫做这个叫做催眠，然后蒙改蒙起。好，那这些国中生就这样迷迷糊糊的就被带到山上去。哦，然后很多人不明就里，以为这些人呢是魔鬼。哦，所以布隆子把他们称作傻都鼠。哦，然后阿美族人说矮黑人可以在海面上行走，经海军基地可以停航空母舰的苏比克湾，有一个不成文的规定。哦，不成文的规定就是矮黑人呢可以不用证件，可以自由通行军区港区。哦，因为矮黑人住在苏比克湾周遭的沙伦纳丘陵地带。哦，各位可以想象吗？高雄港。哦，那高雄港是一个港口，那矮黑人住在柴山啊，但是如果从这边的矮黑人要到那边去，到柴山的矮黑人要到北南大平顶，哦，骆驼山去找他们亲戚的时候，是不是要通过平地？那平地如果被军区被美军占领的，也是被封锁，所以他们因为在2次世界大战，矮黑人是个优秀的丛林向导。他们在丛林里面救了美国飞行员，所以美国人只要是矮黑人，哦，那个不用证件的嘛，因为你就是150公高而已哈，你就可以自由通行港区，那是个荣誉。好，那我曾经为了要追寻矮黑人，我真的跑到了菲律宾苏比克湾，哦，去参加他们那个丛林的那个就是向导，就跟他们做向导。那矮黑人不是真的像那个什么《河滨树漂流记》里面那种矮黑人这么想的，没有啦，他们就是150公分高，可是他们身形呢，身体比例很正常，不是侏儒。哦，他们成年男子，年轻人哦，他们现在年轻人营养比较丰富了哦，哦，不用在丛林里面采集野生的昆虫，150公分高。然后那个老人哦，那个老人就是更老的老人，有的很像猴子，就130几公分，真的，他们天性很善良，生活很简单哦。那时候我菲律宾的那个苏比克湾附近矮黑人叫 A 卡啊 A 卡，然后观光客呢都是去那边逗留半个小时而已，哦，很可惜。因为他们去那边就是看看他们跳一下民族舞这样而已，啊，那菲律宾政府是马来人，他们很保护他们，他们不让他们村落现身，所以他们的村落在很深里面，他们每天要走1个半小时的路上班，就是他们有10几个向导要从村子里面走1个半小时到外面来，在公路旁边有个民族村，在那边等待。这边就是等，就像计程车司机一样哦。那游客过去，你可以跟他登记，你可以申请像1 by 1的，或者2、3个都1个，很便宜。他们会带你去走那个丛林践行。哦，那我因为走了那一趟，我才知道哦，为什么森林里面演化之后那个人都小小矮的而已。像我这么庞大，这么胖哦，在森林里面。不断的，一走一下就遇到藤蔓，你知道吗？就给我撂倒了哈，因为那个树枝藤蔓你要穿过去没办法穿。那个矮黑人，哦，身轻如燕，哦，那个健步如飞，然后他们懂得各式各样的那个野外求生的知识。那没有水，他们知道怎么去摘树叶里面、竹管里面的水喝。那我那几天在那边每天跟他们混哦，然后他们会带我去玩。然后他们的生活很简单，他们每天他们其实像我会很美，他们每天就是1包米还一点点那个咸的干菜就可以过生活。然后他们的收入也微薄，那老人就到村，因为民族村里面是负责跳舞。我印象很深刻，他们算术很不好，汉人真的很会赚钱我跟他们要买一罐椰子汁然后他们椰子汁是那个几块钱而已，然后他们没有零钱可以找我，所以光是找那个零钱就等了1、2个小时，大家去找钱来找我，因为从来没有生意上来所以跟我们台湾的那个资本主义社会